我们今天要锻打一把夹钢的斧头啊！看这个毛坯，看这个毛坯，客户要求是3斤重，正好这个毛坯3斤多一点可以。夹钢斧头的钢条。 锻打那个夹钢斧头的毛坯，它长出一个大概的形状，它是破铁夹钢。这个工序叫做破铁，把铁破开，把那个钢条放进去。这是龙火，这是第一次龙火。这是第2次龙火，龙火的温度大概在1200度，它让钢跟铁融在一起。我们要进行2次或3次的龙火，避免它产生夹碳的现象。第2次龙火以后，我们就进行毛坯的成型，打成我们想要的样子。毛坯打的大概差不多了，我们就冲孔。这是毛坯的初次冲孔。 这是修正斧孔，斧头最重要的是斧柄的跟刃口垂直，所以我们要做到万无一失，把那个斧孔修正。这是第3次修正斧孔，慢工出细活，我们要精益求精。这是第3次龙火，这次龙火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刃口、斧身锻打出来。现在我们就是把那个斧头的斧身给打出来，这就斧头毛坯全部成型了。
斧头毛坯打好以后，我们再进行最关键的一道工序斧正。这道工序就它能让斧孔跟我们的斧头刃口它垂直，这个都是靠手工来操作的。我们不断的修正，让这个斧头的表面它也好看，让斧头的斧孔跟斧刃在一条线上，这就是手工锻造斧头的关键步骤。这是打磨刃口，修整这个斧头，把斧头修得好看一些。我们在打磨的过程中也能够判断铁跟钢，铁的火花有些亮，钢的火花就比较暗。现在进行的是淬火。现在进行的工艺叫做回炉，淬了火油再回炉，让斧头的韧性加强。淬火是增加它的硬度。现在我们来测试斧头的硬度，它能够削铁去，就说明刃口刚性比较好。淬了火以后有些不平，我们调整一下刃口。夹钢斧头的特点就是锋利。现在我们手工开刃，然后测试一下。测试就是让它刮下腿毛，可以了，很锋利。然后我们刮下腿毛，刮了腿毛，然后再削一下铁。这风的很了，哎呦，要我